好，Hello，、嗯、哎呦，哎呀、啊，喜欢你奶奶，你好，我是硬糖少女三零三的奶奶郑乃馨。Hello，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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hello, hello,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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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hello. 我叫点赞仙，然后这个是农民仙，这是我的好朋友，你可以亲切的叫他咪咪。坐你哈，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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哈 <laughs> 哎呀，好烦，可你可我能带你们回家吗？可以。<laughs> 听说是不是很会跳舞？对，秘密就是我们的二幺零舞蹈担当啊！要在原跳面前说这个话呀！<laughs> 来妹儿，你别躲了，来。那 <laughs> 我放一个音乐给你跳，我想看看你舞蹈。好，一、二、三。 说话的时候比较害羞，但是他跳舞的时候很有自信。对，是不是跳舞的时候会借到歌曲的力量？<laughs> 给你点个赞，我也想要得到夸奖的。我是我们二幺零的 rap 担当、哦、rap 女皇。哦，来来来来哟三二一走！我是一个魅力爆炸的神仙，我的技能百变炫，绝对灵验。红丝带能助你如愿，还不赞赞？痴心妄想，心生贪婪，让你玩。 嘴皮利索无价，嘴甜肆无顾忌，嘴甜一点活力，晦气不敢靠近，好运听我号令，我拿你人气帅气给你打造标准个性。耶、yeah.，哇，好厉害，好厉害！赞赞和咪咪，我本来没有想到它会这么可爱，也像人一样有性格，生气，<Yeah. S 2> 开心，嘿，<Hey. S 2> 性感。啊呜，对，是我第一次跟 V Live。 合作，未来的世界是非常特别美丽。欢迎来到新环城，哇、哦哦，你看到了？哎呀，真好看呀、啊！我的天呐，你腿太细了吧，宝宝？你眼睛好可爱啊！哎呀，别离我太近，太近啦！咪咪，你好小呀、啊。 我我不能叫你名字，只能叫你宝宝。<laughs> 我真的不想叫他们回来，like, 因为我觉得他们也有目标，像人一样。我们一定是冠军，我们是冠军。一直在练习，一直在努力。我们再来一遍，从头，完整的哈。中间，中间。明明要往这边。现在带上音乐，就再走一遍吧。让我很。 感动嘛、啊，真的，因为现在的像我的命令，所以我希望它越来越好吧。双剑合璧，天下无敌。次元无界，智领未来，空间连接，倒数五、四。 尝你眼前的真女孩，用像两的脾气在说份期待。耶，这一裙摆在上膛一颗子弹，枪。现在小看我的人还不在我名单。 可爱就不需要纯美 <noise> 不虚伪，不掉队，也不跟随。So、get down, get down, if you wanna get my heart, then、so、you better get out. Get down, get down，抬起头，风 <noise>，Get down。 已经赢了，这个可以，这个可以，我给你投一票。<laughs> 有请制作人陈照，李浪、点赞先、萌历先。呃，大家好，我是来自武汉两点十分动漫的陈照，是点赞先的制作人。呃 是樱桃少女三零三零的郑乃心这个舞台上面有很多的惊喜啊，不仅有奶奶，然后连浓密仙都出现了。我还记得上次浓密仙离开的时候，雨其哭的梨花带雨的。你可知道我有多想你呀？我也我也很想你们，我也很想雨琦姐姐，还有大家。嗯、他看到雨琦姐姐跟贤合作，他还吃醋了。 没有啦，没有啦。没事，安排上，安排上。秘密回来开心不？开开心啊？能再次见到大家非常开心、嗯嗯哎。那我想问一下，其实时间不是也挺短的吗？因为我也有一起练舞嘛，然后三个又是三个人，奈奈姐有没有给你们一些经验、啊，或者你们是怎么一起排练的呢？哇！ 姐姐，你太棒了，你就是问到点子上了呀！啊、我们让那个不仅练习了这个东西，而且奶奶还教了我们好多，就是可能女团拍照的一些方式呢。对对。啊，就是全身痛，是不是那个？啊，对对对对对对，你好懂啊，你好懂。什么痛、哦？就比如说，来赞赞第一个头痛。啊,啊，对，就是头痛。脖子疼呢，宝宝。脖子痛。好、啊，哦、<laughs> 他腰痛。 腿痛 <laughs>，OK OK，非常的管用，我希望大家可以多学习啊。啊。Uh, 我们让薛老师，我们让薛老师，薛老师。哎。薛老师。老师老师哎、我觉得，我觉得薛老师好不容易来一次，我觉得要看一下薛老师痛。对对。对对对要跟他们一样嘛那种，就是很头痛是这种对。对对对。哎，对对对对对对对。对对对哎，还不错。牙龈痛。大拇指痛。 拇指头，我,我,我在这里演一下，太无了。<laughs> 哎，那就不演了吧。我我不太了解，我之前没来过。他们俩是组合，不是？他们俩是，都是二幺零厂牌的。对。哦，但是有一个是已经暂时离开了。<对>秘密。因为我还不是很懂，就是这位头上的房卡放在头上的那位是吧？哎呀 <laughs> <laughs>，这这不是房卡，这是。 名片哦，啊名片！哇，你还好意思说别人？你把红包戴在耳环上？哎呀，这不是红包，这是红丝带来的，这是个人魅力来的。我、哦、个人魅力来的啊！这好可爱哦，你说话说的非常可爱哦。哎呀，真是谢谢。哎，你们可能不太知道，他等一下，那个那个，哎呀，那个那那，你哦。哎，妹妹，你讲你讲。 他喜欢他喜欢薛之谦来的、哦。哇，我有虚拟的粉丝啊！你,你要不要来这边嘛？我上台，近距离接触一下，近距离看一下。哎呀，那个奶奶奶奶，你先等一下，先让咪咪照顾你一下，我圆个梦哈。哎呀，灿灿 <laughs> 你。嗨，give me five。哇。哎呀<耶>啊。截图截图快截图。 哎，你好，你好，你好！哎，另外一位，另外一位，你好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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好你好你好话好老师跟我说话。你好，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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你好。哎呀，这个游戏真的蛮好玩的啊，特别好玩。是我有点多余了。哇，好可爱哦，两位！哇，赞赞，你叫薛老师上来是不是有小心思啊？找我干嘛？哎呀，我也有心愿的，我喜欢你的第一首歌是。哦。 你还是唱跳歌手的时候，我还是唱跳歌手的时候，我什么时候做过唱跳歌手？你的 MV 里面有跳过，你猜一猜。哦，是我的雅典娜吗？对呀。啊、天哪，那很早以前哦。对，你要不要跟我唱一下？哦、嗯，可以啊，可以啊，可以啊。哦好这首歌真的很久没唱了，而且那首歌是舞曲，清唱会很尴尬哦。哦，来了。哇哦。哇 都不记得，这么突然吗？你在逃避哈！我的眼睛 <laughs> 可不可以唱在拍子上，<laughs> 至少在拍子上。<laughs> 有事吗？赞赞，你有事吗？那你唱。你在逃避我的眼睛。歌手还是要练很多的啊，还是好听。 我拥有摧毁一切的权利。哇，你真听过、哦，不错、哦。到你这句话。为何呦妈不哈我。哈哈哈！亚历闭上你的眼睛，交出你和你的心。雅典娜，我以神的名义赐给。 进来过，哇、啊啊、耶哎，哇哇太棒了！其实你刚刚唱的蛮好听，只是你没在拍子上。啊 <laughs>、呃、那也就是延迟的问题吧，肯定反正不是我的问题。<laughs> 谢谢你了，谢谢。哎，不会，谢谢你们。那我下去了啊、哎，不客气，谢谢你。谢谢。 每次只要赞赞在台上，陈老师就在旁边待机状态。我什么时候做过唱跳歌手？哎哎哎、对，因为我始终觉得这是为 Life 的一个舞台，所以我尽量是让他们来呈现。对于我来说，我是帮他们来实现他们的这个愿望。 所以这个舞台的话，我想要做的其实也是让大家更简单的、纯粹的看到 V Life 以及奈奈在台上的一个整体的一个呈现，认真的看他们跳舞，对，认真的记住我们的 V Life，而不是记住一个舞台秀，对。哎呀，说的真好，真的说的特别好。我觉得这个舞台秘密的出现就是一个最大的惊喜。对。是的。 他们在练习的时候特别认真，我们在练习的时候也有一点点困难，但是我觉得他们今天完成你的目标了，宝宝们。哇、这个，你谢谢你教了我们很多，真的，我们就是最闪亮的双马尾女孩。耶，yeah, 我觉得赞赞和咪咪的整个感觉给人感觉是真的有生命力的，他们让你感觉是真的存在的，让愿意跟你互动的、跟你开玩笑的这种感觉。每一次只要有赞赞在舞台上，整个场子就非常非常的热闹，真的。 很有能量。谢谢大家，谢谢。现在进入 w Live 点赞先拉票时间。二三二一走，浓密浓密合你心意。点赞点赞马尾最赞，投票区按一按，生活更灿烂。助力点一点，下个舞台见。双鞋合并，天下无敌。就让你们的投票器随双马尾摆动。好。 新环城小安智能系统已打开，兴趣值助力通道现在开启。我要点，对对对对。给我们投票，投起来，投起来哟！投起来，投起来。点赞先，我觉得她就是一个天真浪漫的女孩儿，我觉得她非常的。 阳光、生机勃勃，可以说体现了现在的这种青年人的这种蓬勃向上的这样的一个精神气质在里面。跳舞的团大家要跳的齐已经很难了，你更何况现在是虚拟跟真实，你现在要结合，所以我觉得是非常 OK。他们的舞蹈还是都一个是很整齐，一个是他们之间的表演的融合度非常好，所以其实像这样的表演的话，我觉得可以多来一些。 关闭。谢谢大家，了，谢谢，辛苦了，辛苦了，特别棒，特别棒，拜拜，谢谢老师们，拜拜。今天是为了帮助他们，为了他们进入那个总决赛，所以如果他真的能做到了，我就很开心、很快乐。现在呢，是我希望他会继续一直做这个梦想嘛，一直做他喜欢的。如果他进入总决赛呢，就是非常开心。 那天就是特别感谢他的，给我们整个在舞台呈现上的一些舞蹈的一些支持，感觉他是特别真心的喜欢赞赞跟妮妮，就这个也特别特别感谢，就是有一种得到认同的感觉。